就是最懂得爱的。为什么你不把话说清楚？还不够清楚吗？爱莫大于心思，多说何益？爱莫大于心思，我何尝不是？小妹妹哟，一十八，红的脸蛋像朵花。臭豆腐，的确是王府少主啊，他身上有七星指，还有青龙虎身符。但愿小妹妹有一世吧，红红的脸蛋像朵花。像朵花呀，飘着头发街里跑，美丽长发看着哥哥眼花花呀，哥哥眼花花呀，一十八的小妹妹。哎，苑姐姐，你在这里干嘛？要洗澡啊？臭豆腐还在洗呢。我知道。姐姐怎么走得那么急啊？